忍不住化身一条固执的鱼，你这样流独自游到底。年少时候虔诚发过的誓，沉默的沉没在深海里，重温几次结局还是失去你。我被爱判处终身孤寂，不还手，不放手，笔下画不完的圆，心间填不满的是你。为何爱判处终身孤寂，挣不脱，逃不过，眉头解不开的结，命中解不开的结，是你。好难，哎呀，跳得真好啊！太好了，真的太棒，你们两人都太棒。好，不管怎么着，还得做出选择，对吧？苗兄介于现代舞跟街舞之间那种，他们会把自己心里面想表达的东西，然后做到动作里面去描绘一个故事。对，我觉得很新颖的舞种，我觉得都挺好的。如果是以这一次的 battle 的话，我会选择他。好，这晋级的是这位晨晨。描述很难，这样子的舞者现在人数不多，我觉得应该要给新的舞种多一点机会。有请来自云南的耿直男孩雷小阳，本轮考核黄子韬没有投票权。谁有想法先说一下。我给的票是晋级。晋级，谢谢涛哥的。你觉得怎么样？他 battle 很厉害，他 battle 很厉害。我想看 battle。 有没有人不服？倒数计时。哎，也
有了。郑一苏，清洗的选手。他是 SDT 的老师，然后我们就一直在 SDT 学的。我一直了解他的风格，然后了解他的动作。我疯了，我没想到他会出来，因为一般二本是不会 call 出来 freestyle 的，然后而且还是他站出来。郑一苏，然后我自己就按捺不住了，因为已经很晚很晚了，我不想再熬下去了。就差那么七八个就到你了，你就再忍一会儿就可以了。可能懵了，可能脑袋也懵，然后上台跳舞也懵，就没有一个完整的一个思路。可惜啊，我觉得特别可惜，就不知道怎么跳啊。对 ，Sir， 其实啊，跳舞的时候最有可能就是灵魂出窍，你知道吗？刚刚从你身上我已经看到就是懵了。头脑里面已经不 OK 了，因为现在这个已经耗得太久了。其实我觉得你完全可以等到你名次，然后你跳你的编舞作品出来了，因为刚刚上面 hiphop 那首歌真的特别不适合你。对，要不我放首慢歌，放首其他的歌 OK 吗？还是其实我其实是希望有一次机会，因为两个完全不一样的风格。就说现在导致这样，其实也是自己的后果吧。然后我又发挥成这个样子，很让他为难。Old school 的那些舞种里面，它都是有大概的律动的，比如说很多日本选手选那个 trap 的音乐。然后它里面那些点都是，就是完全你是摸不准的，所以 Urban 去跳那种就是 Old School 的音乐是没有就是下意识我那种动作出来的。但是刚刚那个表现，我还是选这边。谢谢老师。